那打呼就代表睡得好，睡得好，睡得妙，睡得呱呱叫吗？这可不见得哦。以前大家都会说打呼越大声的，就说我们睡得越好。对啊，但是对啊。现在我们知道说，其实打呼的病人有很高的机会是，所以他相对来说，他其实是属于睡得比较差的。欢迎收看健康聊天室，看完有好事，我是 Ruby。今天我们要来讲讲打呼这件事情。你有被另一半打呼声而吵得没有办法入睡的经验吗？听说呢，超过1/4的女性呢都有这个经验，而超过1/5的女性呢都有因为另一半打呼声而分房睡的经验。到底为什么睡觉会打呼呢？那打呼就代表睡得好、睡得妙、睡得呱呱叫吗？那可不见得。我们今天呢就邀请到了专家来替我们解答，让我们知道打呼这件事情到底是为什么。让我们欢迎许英杰医师。Hello， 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许英杰医师。到底为什么会打呼嘞？打呼就是因为我们睡觉的时候，这个呼吸道变小了。所以空气在经过这个很小的呼吸道的时候呢，它流速会突然变得非常的快，当很快之后就会造成这个软组织啪啪啪啪啪震动。那这个震动就是我们所听到的打呼的声音。那有时候有病人会问说，我很久才打呼一次或是我感冒的时候我天天都打呼，很累的时候才会打呼。对，那有没有关系？那其实临床上我们是呢，1个礼拜超过4天以上都有打呼的情形，我们才会认为说这可能是要怀疑有呼吸中止症。呼吸中止啊，真的停止？是啊，真的停止。那这样他不会就突然间在睡梦中走了吗？不会到这么严重。为什么？因为我们脑子很聪明，我们的脑子会提醒我们说，你赶快醒来，你现在没有在呼吸了。所以这个病人常常会呢，突然打呼打得很大声，突然呢没声音。对，我知道，因为我爸都会这样，突然间没声音，然后突然间就是对，没错，因为那个时候没声音的时候，就是我们完全关起来。所以是完全终止的时候，那这时候大脑又叫你呼吸了，所以你会突然又有一个很大的打呼声。那你刚刚说是呼吸道狭窄，那怎么样可以打开那个呼吸道？大脑叫你打开，或者说有些人呢，就是说我们在治疗的时候，对，我们会是戴这个我们讲的阳压呼吸器。哇，就是戴一个面罩，它会有一个压力把这个呼吸道撑开，这个也是另外一个方法治疗，说让这个呼吸道可以打开。那在男女生的这个打呼比例呢是怎么的？男生比较多，女生比较多。一般来说，男生比较多。那但是女生跟男生最大的差别是在于年纪，跟更年期有关吗？有关系。这主持人真是太聪明了。所以呢，女性的病人大部分呢都是在更年期过后。那这时候因为荷尔蒙的变化，所以呢女生这时候才开始慢慢有一些呼吸中止症的症状。所以男生基本上我们在门诊看到的病人，他可能每个时期，就比如说20几岁的、30几岁、40几岁，甚至到70几岁的病人都有可能会有。对，女生的病人就蛮集中了，都是更年期过后才会有。所以小朋友其实也会有睡眠的问题。小朋友呢的问题比较简单，小朋友如果有呼吸中止症，大部分的问题都是在于鼻塞，或者是说我们讲扁桃腺跟腺样体比较大，所以小朋友的呼吸中止症治疗相对来说就比较简单，基本上就是把这个大的扁桃腺跟大的腺样体手术切除掉，基本上呢大概有90%的治愈率这样子。打呼就代表睡得很熟，睡得很好吗？其实不是，以前大家都会说打呼越大声，就说我们睡得越好。对啊。现在我们知道说，其实打呼的病人有很高的机会是呼吸中止症的病人，所以他相对来说，他其实是属于睡得比较差的。对，那反而比我们差。对，反而比我们差。但是我们会因为他打呼而睡不好。对，所以这是一个恶性循环。没错，所以这个疾病不只是影响就是病人本身，其实它也影响了跟他一起睡的，或者说影响了就是说他的朋友这样子。那这边有一个手板，它在讲的是睡眠的周期，总共分为4个阶段，5个周期，可以来帮我们解释一下这个表的。好。就是说，我们其实呢，这个我们睡觉啊，基本上是这样，我们会从这个所谓的清醒期，然后进入了这个浅眠期，然后最后才进入了我们讲的这个深层睡眠期。所以呢，睡得好不好，其实就是看说你整个在睡觉的过程中
有没有进入这个所谓的深层睡眠。那一般来说，我们这个深层睡眠呢，大概要占 total，就是说你总共睡觉时间大概15%到20%。所以呢，这么多，对，所以如果说像我们有时候有些状况会发现说，我整个晚上都有在睡觉，但是我睡睡醒醒的，可能只是这反而更累，对，隔天都更累。你会发现说我在床上躺了10个小时，但是非常的累。对，那呼吸中那个就是签名啦，嘿啊，就是拢伫家签名的时阵都会喊名啦。所以我们讲呼吸中止症的病人呢，他呢睡觉的时候一样是清醒。然后呢，进入所谓这个浅眠期，他应该要进入这个所谓的深层睡眠的时候，可是因为他呼吸道完全关起来了，终止了，那这时候大脑就会赶快叫醒他，所以大脑会给他刺激，所以呢，他会一直大部分的时间都落在这个所谓的浅眠期，所以这是对，所以这是为什么，就是说我们讲，就是说打呼或是呼吸中止症的病人，他常常会遇到问题，就是说他白天会说我常觉得累。好像没有睡饱，他就是因为说他这整个睡眠的周期是不对的，他大部分都是落在所谓的浅眠期。那这个快速动眼期是什么？眼睛一直在动吗？睡觉也真的正常我们睡觉的时候会有的一个周期。那只是说在这个快速动眼期的时候，在这个时期的时候，我们这个身体的张力啊，肌肉张力会突然都没有。所以如果你是刚好在这一个周期快速动眼期突然醒过来的时候，病人常常会说：“我怎么好像鬼压床？”就是说突然醒来会吓一跳，手脚没力气这样子。对，但这不是真的鬼压床，其实只是说你醒来的时机刚好是在这个快速动眼期的部分。那有什么可以缓解打呼的方法？那我们在这里就要讲一个，就是说我们有分成单纯的打呼。跟打呼，但也有中止，我们叫睡眠呼吸中止症。那如果是只有单纯打呼的病人，他大部分的问题，大部分都是有鼻塞，或是睡觉的时候会用口呼吸，嘴巴开开的。所以这类的病人，这不能控制吧？就是睡到很熟很沉这样子。对啊，通常我们嘴巴为什么会开开的？其实就是因为鼻塞或是嘴巴的肌肉天生比较没有力气，没有在做训练的。对，那要怎么训练？通常大人训练效果会比较没那么好，但是这些口呼吸的状况，大部分就是小朋友的时候就可以，所以我们可以小朋友的时候就可以做一些训练。那最简单的训练就是，比如说像吹气球。吹气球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就是训练，就是说我们这个整个口部的肌肉这一整圈。所以如果说家里的小朋友有一些就是说，嘴巴会开开的，那吃东西也比较慢，有这个口肌无力的症状，那其实我们可以在家做一些比较简单的练习。吹气球就是一个，或是从小给他啃鸡脚，让他训练一下那个促进吃东西。是啊，也多吃一点方法。对。原来，所以我们很多。很常会把那个打呼的人捏住鼻子是不对，应该要捏住他的嘴巴。对，我们把嘴巴关起来，通常打呼的声音就变小声，或是就不见了。原来是这样子。那打呼还有睡觉不足，其实也会暗藏着一些疾病，是不是？是。那呼吸中止症目前在临床上的研究的话，被认为，比如说像是跟高血压、糖尿病、肥胖或者说失智这些疾病有关系的。所以像有时候有些病人，比如说他是有高血压，但是他可能已经用了3-4种药，但是血压都还是很难控制的时候，其实这时候就要想说，他是不是同时有呼吸中止症的问题，所以他的血压才这么难以控制。所以肥胖的人也容易有，肥胖人也容易有，是，这就是的。那刚刚讲说打呼的解决方式，听说我有看过有一个那种枕头，是不是？那个垫高的枕头，对，那个有效吗？会，它也会让打呼的声音稍微的变比较小声因为那个可是这样会不会脊椎侧弯？所以不可以太高，对。所以那叫垫肩枕，是不是？我们临床上会叫，比如说止鼾枕，比如说我们上网 Google 止鼾枕，你会发现有非常多不同的品牌。那止鼾枕其实就跟我们在家睡的枕头一样，它就是说每个人适合的止鼾枕的品牌或是高度可能是不同的，所以你可能要试过，比较不会有 Ruby 老师讲的，就是说虽然睡比较好了，但是起来整个落枕或是脖子更不舒服这样。那要怎么样的去改善或者是预防这件事情呢？有些人是天生的，就是说我们先讲，就是说脸型，有时候为什么有些人他一走进诊间，我们就会猜说你可能打呼很大声。对，
对，就是说如果算命吗？看脸，看面相，是看面相的，就是说什么样的脸型比较容易会打呼？是第一个就是说我们讲的下巴很小的病人。好，那或者是说下巴呢很后缩的病人，因为我们这个整个下巴跟舌头是连在一起的，所以当你的下巴很后缩的时候，对，就表示说你的呼吸道相对来说也比较狭小，比较短，对，所以这个为什么我们一眼看有时候病人说你怎么这么省？其实不是啊，这个是科学的。我有一些体质，原来是这个样子。对，那除了脸型的观察之外，那Ruby 老师刚好提到说什么样的有没有什么治疗的方法？那第一个最简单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说睡觉的时候枕头稍微垫高，可以拉开我们的呼吸道。那另外一个的话是说侧睡，侧睡一般来说也会比就是说我们平躺的睡呼吸道再来的大一点。所以像有时候如果你身边的人呢睡觉的时候呢一直打呼，你觉得他很吵到你，你推他翻过去了，有时候声音就突然就没有，会变小声。好像哦，对，或者那不然就是下次遇到这个状况，如果你另一半有打呼的话，给他翻过去，翻过去也有帮助。对啊，只是比较难睡而已。因为你刚刚说肥胖的人通常都会打呼，对，所以如果像减重，对，减重效果也蛮好的。那病人就说，那我到底要减多少？那基本上我们会建议说，如果可以，那尽量维持 BMI 小于26。好，那这些刚刚讲的这些都是属于就是说简单的非侵入性的。那如果说这些都做了，或者说你做不到，那你想要寻求真正的治疗，那我们可以做什么？就我们刚刚讲的，可以戴个阳压呼吸器，睡觉戴个面罩。对，但应该戴不住吧？对，所以说有些人比较敏感，所以呢他会觉得说，戴了他反而睡得更差。那或者是说有些女性的病患，她会说，可是我就想跟我男朋友抱一起睡啊，我戴着面罩怎么睡？所以临床上本来大概就会有40%的病人是戴不住的。对，那扣掉这些病人，剩下的病人可能我们就会建议，就是说你前面简单的方法，就是说非侵入性的方法都试过了，那我们能做什么？那该不会要侵入了吧？对，就要考虑侵入性的治疗，就是可能考虑只是打呼做手术，就要做手术，是要开哪里啊？看他的问题在哪里？看他的问题在鼻子还是？是因为你看，像我们看Ruby老师，他的呼吸道从鼻子到喉咙，然后到更下方的喉咙，每个病人阻塞的位置可能都不一样，所以我们是根据他阻塞的位置来做手术，这样子的成功率是最高的。那大家有没有就是可以提升睡眠品质的方法呢？可以跟我们分享，欢迎在底下留言哦。想知道更多健康新知，欢迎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分享给更多的人知道吧。See you， 拜拜。每周一和周二晚上8点，请准时收看健康聊天室。